Second game, level play。好，跟大家呢再去到英国的 Manchester 来欣赏呢欧洲羽毛球锦标赛这一场男单的决赛赛事。好，这一次呢由赛会的头号和种子呢两位呢都是来自丹麦，分别呢是画面这位33岁的 Peter Gay， 他对手呢是近22岁的 Jan Jørgensen。那第一局的比赛的 Gay 先赢21-14。不错，双方呢互有攻守。哇，精彩！好，这球呢 ，Bill Peter Gay 那出了一个半场之后呢，尤文森马上就了一个突击。好，这球 ，Peter Gay 在头顶位呢起了一高球之后呢，尤文森也是把握机会，看出来对方回防，马上就杀一个重复线路，让 Peter Gay 呢刚才想要再启动已经慢了，2-0领先。好，刚刚出界。那看一下22岁的 Jørgensen， 其实呢他基本功相当不错，那脚步移动也是相当的灵活。那在进攻跟防守方面，哇哦，没办法，这球射得太尖锐了。好，看一下呢，在这个发球方面，并不是呢发得太好。Thank you。那想要发一个后场，不过呢这球呢比较尖的情况下，让 Peter Gay 能够马上起跳，把这球呢做一个突击对角，抢得很快。哇，不错，小心啊尤根斯。好，看见呢毕竟要加快节奏，因为普通的节奏呢 Peter Gay 还是有机会呢可以防得住。这球哇，基本上都并不是呢平常一些羽毛球的动作呢，刚才 Jørgensen 那起跳呢，反把这球拦截回来，好，防守不错。而且呢，今天呢看见呢 Jørgensen 他这个比赛的心态也是非常好，放得很开。哦 ，Peter Gay 也是看准了 Jørgensen 被回放的时候，这球呢已经有准备了。好，再来看看这球。往前的争夺，这个看准对方回放的时候呢 ，Peter Gay 来一个飞扑，飞身的扑救，2-4。那两位身材其实也差不多，1.81米跟1.83米 ，Peter Gay 是1.81米。5-2。好，5-2。那纵使呢，看见在第一局的比赛呢。比分看是抛赢蛮多，哇，这球呢很接近，抛赢蛮多 ，Peter Gay 赢21-14，不过质感真的非常好，而且打得并不轻松 ，Peter Gay。那现阶段也是一样，因为看见了 Jørgensen 这位年轻后辈，这个抢攻意识呢真的很强，但刚才这个又是在往前，那在往前争夺的过程里头，看准了对方的球稍稍冒起的情况下，冒头的情况下呢，马上又是一个飞扑成功，6-2。反拍过度的后场，不过这个球呢在这个高度方面控制呢并不是很理想，再来看看这个球，而且呢过后的情况下呢，让 Peter Gay 又是马上能够起跳一百的突击重复线路。哇，好球，漂亮。好，看见了 Peter Gay，那同样也是这种突击的意识也是很强。好，这一版的进攻让 Peter Gay 防住，那想要把这个球呢 Jørgensen 刚才呢想要压着 Peter Gay 头顶位的时候呢，球的弧线不够，是不够厚，那让 Peter Gay 呢成功一百的突击，4-6。哇，好球，防住了。哦，这个球刚刚好 Jørgensen 还以为球是突进，但是现实呢判的这个球那是好球的。好，那 Jørgensen 也是跟裁判理论。
好，再来看看刚才这球 PK 被动还是把球能够给回过去。哇，这球真的很接近。但是这个理论，那反而是遭到裁判给予他一个警告。5-6 play。好，再来看看这球。的确呢，像是突解，因为毕竟呢 ，Jorgensen 刚才呢自己就在球的最上空的位置，那看得最清楚的。好，看见了 Jorgensen， 那还是不断的在跟这个裁判这个理论。不过蛮可惜的，这个球呢还是不是原判，大概是取得这一分5-6。那必须要把这个心情呢调整好，有更深。要集中。哇！我感觉呢 ，Peter Gay 跳得很高。好，再来看看这一板追身的勾杀之后呢，对方再度把球给挑起，不过呢，出了一个半场 ，Peter Gay 再度一板强烈的扣杀，那攻破了尤根森的防守。本来现在呢 ，Peter Gay 在分数方面是反超前7-6。好，看见了，在刚才这一板的防守呢，在启动还是稍稍慢了一点。那 Jorgensen 在手上的这个发力挑球呢，挣扎的情况下，这个球呢是出了界外，还出现蛮多的。那当然，在身体呢没有一个很好的平衡的情况下呢，那手上也会因此受到影响，在力量控制方面呢会有影响。8-6 Peter Gay 的发球。哇，好久。那这球看见 Peter Gay 在进攻方面呢，也是做出了一些的变化。好，主动压制对方一板的反手位之后呢，对方把球呢给挑起。不过 Peter Gay 这一次呢是选择一个正式滑板的吊直线，那也是再次呢破坏了 Jorgensen 防守方面的一个启动。好，9-6，带出了3分的领先优势。那刚才Peter Gay 一度呢是2-6落后的，连赢了7分。哦，不错。好，来看一下 Peter Gay 真的也是看准了后背的，他的意图就强攻意识很强，而且呢整个人站的位置呢都比较偏向了这个前半场的位置。那刚才呢突意一个平高球呢压制有点神的这个头顶位，那比如对方呢在做这个反拍的过渡的时候，马上再来一板的追压，那这一些呢完全都是破坏对方的启动，破坏对方的防守一些的战术。哇，要小心他别给。哇哦！不过看见了33岁的 Peter Gay， 那样子呢还是很刺激的。那有可能看着他长大，真的，这脸部表情呢还是很小孩子那种表情。哇哦，没办法，刚才他的意图呢还以为对方是过一个对角线的。好，再来看看这个球的防守相当不错 ，Peter Gay。好，启动之后，好，他整个重心是偏向这个反手握球，没想到对方呢就是在往前呢，已经等着假动作一个回放直线。这个球出界了。
好，那看见 Peter Kay 那在第二局的比赛呢，还是能够呢在半局的过程里头呢取得领先11-7。